小桥流水人家，你以为只在杏花烟雨江南或在梦中吗？湖北咸宁就有这样的好地方，在通山九宫山镇附近的旅游公厕，随便煮点稀饭，就准备往咸宁方向去了。很无奈，又回到了通山县城了。一位通山的朋友强烈建议我尝尝本地的特色小吃包坨。问一下，有没有那个包坨啊？包坨没有啊？包坨哪里有卖的吗？前面是吧？这前面的那个。刚问了好几家店都没有啊。想尝一下本地的特产，还不太容易啊。终于找到一家卖包坨的了。1块5一个，吃了8个，确实非常好吃。其实就是用红薯或别的面团包馅，馅的材料一般有肥瘦肉、香干、竹笋。它的皮软软的，有弹性；馅则脆脆的，有嚼劲。哇，大的寺院！在公路上看到九佛山的牌门绕路过来的。寺院的大门看上去有20-30米高。这里是湖北通山九佛山的弥陀塔寺，号称是湖北省的最大的寺院。从外观上看确实很大，一进来之后更加的震撼了。它每一座大殿都是相当的雄伟，尤其是这个大雄宝殿，巍峨壮观。震撼了。它这里的殿堂非常的齐全，什么财神殿、观音殿、地藏殿、祖师殿、天王殿、大雄宝殿是一应俱全的，什么殿都有的，并且每一座殿都非常的气派。而且这个广场也很大很大，工人休息的亭子也很长很大。确实很大。大雄宝殿的后面又是一座很大的广场，有藏经阁法堂，真的，这里面的空间好大。它是在一个山脚下，不是在山上，有很大的平地，所以也有这个条件。那就是这么大面积的这个道场，如果在山上的话，那就很难了。这确实是我见过的很大的寺庙了。到了刘家桥古民居群，这是一条小溪，溪水挺清澈的，好多鸭子在游，一位老人在钓鱼。刘家桥号称大汉皇族第1村，这里是刘邦的兄弟唐成王刘交的后裔聚集地，刘氏达到9000多人。然后，这座村子叫刘家桥，这座桥也叫刘家桥。但是没有相关的说明，所以不知道它始建于哪个朝代。桥是单拱的，用石板铺成的风雨廊桥，在树木的掩映下很有有趣。小河上旅拍的人很多，好多人端着相机啊。小桥流水的这个风光确实不错。桥上挂了很多灯笼，晚上也很迷人。桥面全是用长条的石板铺成的，两边各放了一张长木凳。除了桥上，最热闹的还要数河边。河里自在的鸭子也是旅拍者们的一道亮丽风景。明清时代的老房子很多，但游客的志趣最多只是将老房子当作拍照的背景而已。好多的房子没有什么名气，
因而保护的不算太好，破旧不堪了。那些条石门框、石窗、天井、大青砖，无不诉说着房子的沧桑。突然天色大变，很快就下起了大雨，还好及时的来到了公路对面的亭子里。这时我才注意到，公路这边的老房子也不少。暂时雨过天晴，刘家桥一带有很多的古代民居，现在再去看看。刘家桥的公路两边都有小河，河边还有很多的民居。这栋房子好长啊，这以前应该是一家吧。据说咸丰年间有父子两人熟读经典，知书达理，被州府授予了父子明经的匾额。看样子马上又要下大雨了。看到这边好像有一座桥，可以来躲一下。这个桥看上去蛮古老啊。现在已经是雷声滚滚了，来得挺及时。湖北省文物保护单位啊，没有说是哪个朝代建的。白沙桥，这座桥大概有个50-60米长，地面都是大青石板铺的，两边都有护栏，都是木头的，有木头的凳子。下面这条河有点宽，有人在钓鱼，特别的悠闲了，山清水秀，风景不错。然后桥的那一边有老房子，但是已经破败不堪了，应该没人住了，屋顶都没有了。这里距前面的刘家桥蛮近的，然后这个墙上是白墙黑字，写了很多的这个诗句。感觉到有现代的，也有古代的，什么漫漫人生有乐地，源源流水无尽期，这个写得非常好啊，群山起伏，墙上的书法都挺漂亮的，而且这些诗句、这些题字都非常的优美。一溪烟水明如昼，哇，好美啊！这边写的什么？万壑云山翠如蓝。哇，我觉得桥上的字应该都是一些古人题的，现代人很难达到这样的修养。现在到了桥的另一边，这老房子很破旧了，又下大雨了，这天气怪得很，一天下 N 次阵雨。阵雨不断，走走停停，现在继续往咸宁去。到了咸宁县城了，很多奇怪的地名。前2天又网购了2件东西，其中一个是帐篷，之前的帐篷支架坏了，然后现在收了货了，在这个快递驿站刚刚取。16潭公园白天挺热闹，吃完晚饭到处逛逛，看看咸宁市区的夜景。晚上的16潭公园，吹拉弹唱，歌舞升平，圆月挂在摩天轮的一角，漂亮极了。这里是咸宁的16潭公园，其实找了好久啊，终于找了一个插座有电的公厕，现在正在充电给车子，然后我就在旁边不远处搭了帐篷。